这是金艺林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德国亚珍，2006年8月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一，第32首。冬郊。作者为应物。立舍菊中年，出郊况青树。杨柳散和风，青山淡无绿。依从事自弃，原见还复去。微雨海方圆，春秋名何处？乐忧心履止，尊是羁游句。中罢思结庐，暮桃只可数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